美女脱掉身上衣物，正准备去湖里洗个热水澡，这时一条蛇形生物出现在她身后，美女觉得后背发凉，回头一看。另一边，美女的闺蜜见她迟迟未归，便跑过来湖边寻找，恰好跟大蛇来了个脸对脸。闺蜜撒丫子就跑，大蛇在后面不紧不慢地追，这2条腿的肯定跑不过没长腿的。闺蜜被一口咬下半截腿，她还想挣扎一下，可惜大蛇没给她这个机会。大家肯定看出来了，这条大蛇长得有些奇怪，因为它不是普通的蛇，而是一条蛇鱼怪，居住在亚马逊丛林深处。凭借着庞大的身躯和鲨鱼一般锋利的牙口，妥妥的一方霸主。但总有些心存侥幸的人喜欢来他的领地蹦跶。一群演员正在森林中拍戏，很不幸被大蛇瞄上了。大蛇可能喜欢偏爱美女，这次又在追这个美女跑，跑是跑不过的，只能成为大蛇的盘中餐。其他人趁着大蛇去追美女，赶紧驱车逃跑。可这人要倒霉吧，喝凉水都塞牙，跑出去没